小姐，干什么呀？小姐，您从昨日回来就一直这样，好歹起来吃点东西吧。不吃不想吃，你们都给我出去！我就想一个人待会儿，不行吗？朱元，上亿。哎，这么多好吃的还不想吃啊？怎么了？少爷，你今天……元花，我跟少爷有话要说，你先出去一下。是。怎么了？你今天有没有听到什么传闻？什么传闻啊？死人、命案什么的。没有啊，你怎么突然关心这些了？我就是随口问问。你今日怎么会来啊？哦，杜知府请我爹来府上赴宴，说是叔叔和你推亲的事，我就顺道过来看看你。什么？少爷，帮我引开外面的人，帮帮忙！段玉与杜小姐的婚事，是我鲁莽了，所以我今日特来登门致歉。你我相识多年，此事虽然生气，但也不至于与你为难。有件事我还想询问你。您请讲。听闻冀州圣血门出了大事，死伤惨重，此事是否属实？不瞒杜知府，我刚从冀州回来，情况确实属实。我不明白圣血门为何要袭击冀州书院。是为了藏宝图而去。知府大人知晓，我段家一直防范圣血门卷土重来，他们正在搜集死灵，这其中一灵的藏匿位置就画在这藏宝图中。如此说来，圣血门已经得到了那张藏宝图？还未。藏宝图一分为死，这其中的两张在我手上，现在这两张藏宝图正是钳制住圣血门的关键。看来我长庆不久以后也会有一番腥风血雨啊。所以我今日特来拜访，也正想跟您商谈此事。恐怕长庆周围需要增加布防，圣血门人容易隐藏在普通人中，很难分辨。这个好说，届时我会调遣兵将与吴一卫一同值守。我担心的是藏宝图是否安全。自然安全，我一直随身携带，人在图在，您不必担心。这就好，这就好。来来来，我敬你一杯，敬你一杯。若云，别过来！不是我，我不是故意的，爹，我不是故意的。我什么都不知道，我不是故意杀死元华的。我醒来之后就变成这样子了。我不要当什么圣血门，我只想做个平凡的普通人。若云，你不要怕，一切有定。光复了圣血门，你就是圣女。到时无论你是什么样子，别人只有仰慕你的份儿。我不要别人的仰慕，我也不要当什么圣血门，我也不要当什么圣女，我只要跟别人一样。圣女有着至高无上的地位，你是奇迹，是圣血门的希望所在啊！门主会重视你的，爹。我不想成为什么圣女，我只想过回以前的生活。爹，爹，你什么都不想要了？你真的什么都不想要了？我不要。什么圣血门，什么圣女，统统都与我无关。若云，你愿意永远离开这里，
重新开始吗？爹，咱们走吧，我们去一个没有人认识我们的地方，只要我和您在一起就好。我不想再看见这些人，想起这些事儿。好，现在段爷已经怀疑我了，我们在长庆也是凶多吉少。我去备马车，你收拾一下，我们即刻出城。公子回来了。兄长，查得如何？如我们所料，杜知府的确与圣血门有关。轻点儿。慢点，慢点。买好了，都处理好。要是没办好，没你们事问。段公子，您不是去西陵了吗？看来金捕头消息有误，我并没有去西陵。哦，那可能是我记错了。您要没什么事的话，我便先走了。哎，金捕头这么紧张，莫非箱子里有什么见不得人的东西？只不过是几个得了疾病死了的犯人，邢侍卫还是不要多管闲事为妙。我若非要管呢？段公子，我劝您可想清楚，这里边的水深着呢。金捕头，你可知道你在助纣为虐？我奉杜知府命令办事儿，何谈助纣为虐？我现在就证明给你看。公子，里面的人眼睛果然是红的。金捕头，这些犯人都死于血术。血术？你是说他们是死于圣血门之手？怎么可能啊，他明明是……看来你已经想明白了。段公子，我是真不知道杜知府是圣血门的人啊，他跟我要这些人说是试毒用的，我以为他们是被毒杀的。段公子，救救我，救救我！若想活命，你只有一条路可选。果不其然，兄长，如今人证物证俱在，还请兄长下令抓捕杜知府。神官大人，顾青桥身体健弱，我不放心，所以前来问问，段公子可有藏宝图的线索了？此事不劳神官大人费心，段某自会解决。我无意打扰段公子的计划，只是我怕顾青桥等不到段公子集齐四灵的那一刻。神官大人，还请您慎言。我当然也希望顾青桥平安，所以我想带他回神宫，请示公主大人是否有办法替他续命。如今小乔的身体已经不起舟车劳顿，谢神官大人美意。此事关乎顾青桥的生死，我只是通知你一声，决定权在小乔。我愿意去神宫，不是说几灵还需西灵人吗？既然四灵的传说是神宫的预言，那说不定神宫公主有让我活下去的办法。如果神宫真有续命之法，我当然不会阻拦，我只是不放心把你交给陆子征。陆子征？他还能害我不成？小乔，你不觉得他每次出现都过于巧合吗？我感觉他在你身边定有图谋。段誉，你就是被圣血门的事儿弄得紧张兮兮的，陆子征他能图我什么？图钱？没有。图色？而且啊，我可是带着结婚戒指的女人，你还怕我跑了不成？那我还是亲自护送你去。陆子征说了，段家的世家令已经被收回了，他只能带一个人进神宫。那我在神宫外等你。你就放心吧，我们这是双管齐下，你在长庆找丁天珠，我在神宫想办法续命，这两件事儿不论哪件事能成功都是好事。就算你不放心陆子征，那还有师叔呢，有师叔陪着我
你总放心吧？是啊，陆子正、师叔都能保护你，而我只能伤害你。你要去，便去吧。哎呦，还吃师叔的醋呢？回府了。还怪可爱的。大胆，长庆段氏擅闯神宫，该当何罪？二位公使，我未婚妻子被神官陆子正带走了，所以我不得不前来要人。那个陆子正可是圣血门的余孽。神官没有俗世的姓名和身份，不管以前怎么样，只要通过神宫的试炼，就是神宫的人。那我朋友被他抓走了怎么办？神官做事自有缘由，不容智慧。尔等速速退去，否则休怪神宫无情。既然如此，得罪了。那是什么东西？段公子，你难道不觉得内力受阻，运行困难吗？少废话，我今日便要取你性命。好心提醒你一句，你若是再动用内力，就会死得更快。你对我做了什么？这就要问那位杜小姐了。你们好心收留杜若云，到头来却要死在他的手里。段云，就让我成全与你兄长共赴黄泉。强，小乔。